现在我来跟大家介绍一下我们这款折香机。折香机主要是把平面纸箱通过喷胶水固定4个角形成有底座的纸箱。相比于人工作业，自动化设备可无间断运行，效率高，单日处理量达人工的5到10倍，可以应对订单高峰期或紧急任务场景。机械化包装出来，包装效果呈现都不派包装美观。从成本角度来说，智能折和封箱线能节省一定人力的投入，节省相应的人工成本。